我是常荣。今天我们来学这个单词 Zoo 动物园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个例句吧。 I went to the zoo yesterday. 我昨天去了动物园。Yesterday, 昨天。欢迎继续收看常荣的